她男朋友把她绿的不成样子了，不知道多少点，一只手肯定数不过来。那有她说的这回事不了？有这回事啊？然后她男朋友呢，就是为人很不好嘛，包括她的朋友、我的朋友都不愿意跟那个男子玩了，都把微信删掉了，所以就全断了。那你还是选择相信你这个男朋友？是的，我选择相信我男朋友，并且相信他改邪归正了。那既然你们断了联系了，怎么今天又凑到一起了，还起了冲突呢？然后可能是国庆回来不久，然后刚好开包厢，我开到321，然后他们过来敬酒，我说我这个酒我可以不喝吧，我不接，然后他们自己，然后就尴尬的走了。走了之后过了没有大概5到10分钟，他就过来砸了我一瓶子。她说她男朋友在厕所的时候被我砸了一瓶子。那你这到底砸了没有吗？我没有，这个事情我可以全程调监控，所有的东西都可以查，我配合调查。你别说24个小时、48个小时我都可以，我全程坐在这里陪你调查。我男朋友跟我讲的是，他前脚去了他们包厢嘛，他讲他们一直在讲我们的坏话，嚼舌根什么的，就他们都没有看到我同学打我男朋友，我就是听我男朋友讲我的同学打了他，所以我就一瓶子冲过去了。我男朋友跟我讲的是，他讲他们一直在讲我们的坏话，嚼舌根什么的，我就是听我男朋友讲我的同学打了他，所以我就听我男朋友讲。这些都是你听你男朋友说的，你有没有自己去求证过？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了，那你想怎么解决这个事情呢？我不想怎么。你打了人，别人受伤了，一头的血，他就留了一个疤呀。什么叫就一个疤呀？你知不知道这个事情的严重性？你想怎么解决这个事情？我问你，回答我的问题。不，等一下。回答我的问题。他要怎么样嘛？他说你赔500块钱给他，这事情和解。我现在我可以回去院上直接调解是吗？可以啊，你要多少钱？可以。你要多少钱？看在同学立场算了咯，但是1500还是要的嘞。1500吗？确定1500？他心里他可以，很简单，又不是给不起。他留了一个疤，1500是不是？那我打他2个，是不是赔他3000就可以了？意思是你想关进去了，是不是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哪里？这里是派出所。